学问，其实咳嗽也是有学问的啊。老师啊，咳嗽有学问，那这样子就可以不用咳嗽了。感冒的人啊，如果不知道，你就会一直让他咳到变慢性咳，然后很多的引起因素怎么引起来的，我觉得今天把它叙述一下。我们会来这里上课，我觉得不就是目的要知道说为什么会这样，所以要怎样？为什么那样，所以要怎样？现代人我觉得比较你说进步吗？我觉得有一点悲哀。现在的社会，我们的身为这一代的人，有一点悲哀。怎么说呢？我们是脆弱的，然后当我们身体有状况的时候，我们不知道求助我们，那到底要找多一科啊？哪一科的医生啊？西医还是中医？西医对我来说，如果我找对医生是我的福分，找不对医生是我的折磨。中医找对医生也是我的福分，找不对等医生也是我的折磨。那我们一般人都是这样，都不是那么的，在这个部分不是那么的全方位比如说我们的专业又不在那里，对于身体的使用法也一头雾水只是觉得我有点症状，我这个应该看哪一科啊？到底谁给我介绍哪一个医生比较厉害？我们现代人就有一种这种怎么说这种危机而且有这种无力感，有一种无力感。怎么说呢？我举例了前几天有个同学他就不舒服嘛，不舒服他就去别人推荐他就去看了中医，然后看了中医就给他把脉，中医一把脉的时候就跟他讲说你得修炼啊，就一句话，你得修炼啊，你脾胃嘛修炼啊，那个身体拢修炼啊，你袂使吃水果哦，就这样，我现在学给你听哦，你想想看，你是不是有这样的经验？水果袂使吃哦，你心脏拢无力啦，你知道吗？他学给我看了，学给我听了，心脏拢无力啦，你火龙果袂使吃哦，梨仔袂使吃哦，柚仔袂使吃哦，水果袂使吃哦。要讲啥？现在什么季节呀？他讲的水果全部都这个季节的，全部都不能吃哦，全部都不能吃哦。真的是听他这样在反应，在跟我说的时候，我真的是，我害逃我真的是甩头害逃就是觉得当个中医就只能这样吗？只能说这样吗？只能说这样吗？我觉得不是这样不应该是这样，因为天地之间长出来的季节的东西你都不能吃，那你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啊？对不对？为什么会这样？可能医生也是可能看太多人了，觉得你就是我跟你讲伤多，我跟你讲一多，你听无啦？水果不要吃事实上不是这样，是因为如果他愿意讲得更清楚，说我现在把出来，你脾胃太寒你应该养脾胃，把脾胃养热能够了不是一味的甲人讲，火龙果袂使吃哦，水果袂使吃哦，对不对？什么都不能吃那这样子就可以活得快乐吗？对不对？我举个例其实凡事都有原因的。我们现在要看病是要怎样？一般人看病就是说医生来看一下医生我做个检查我现在吃什么药？这是过去，但是越来越多人想知道，医生，请问你我到底得了什么病？我是怎么样才会得这个病？那我要怎么预防才会根本的预防，而不是靠你给我多少药我吃多少好多少，我没有拿药就复发，我有拿多少药我吃多少好多少，不是这样。但是如果有些医生是比较属于他落后的想法的功能，反正你有问题再来我再开药给你吃你不要问那么多啦。这种医生你还会去吗？你不要问那么多啦。你不知道所以然，你就不知道怎么保健自己
对不对？所以不是一味的说什么不能吃，现在水果比赛加什么水果不能吃，这些都落伍了，这样的医生都落伍了。你要告诉我脾胃虚寒，那你要告诉我如何养胃，我如何养胃。然后医生没有勇气告诉他说，你爱喝姜茶，你就是喝姜茶嘛，你早上起来喝姜茶嘛。然后有蛮多的中医、西医其实他们没有错，他们站在他们的角度，他们认为说姜茶他们想象姜茶就是那个老姜自己煮一煮老姜秋天不能喝姜茶，太燥。那个也是落伍了。多少的姜茶，多少人秋天他汗流多少，他不喝姜茶是不行的。多少人的秋天，秋老虎是不是？乖了就这，你觉得好像阳光没有那么烈，对不对？那个秋老虎那个流的汗才吓人耶，那个流的汗才可怕。你不喝姜茶，对不对？而且要喝什么姜茶？你要喝复合式的，你要喝萃取的，你不是喝老姜自己煮的杂质很多，然后喝起来就真的是会眼睛眼花缭乱，就是眼屎把腮沟有个贼眼屎就很多，因为只有老姜当然不行而且不要只有晚上喝要喝姜茶，你一定要知道那个姜茶是复合式，而且是完整的嫩姜、中姜、老姜、姜黄萃取的，姜多酚不能少，姜辣素不能舍掉，姜皮不可舍掉，这些都是重点养神经丛的然后养你的胃胃机能好了，你什么都可以吃谁说水果不能吃？你只要早上那一杯空腹那一杯姜茶喝下去，因为我们的器官里面10大器官只有一个器官最怕寒，就是胃，所以养生不就是早上一起来就要让我的胃呢得到暖和？那我今天还有什么不能吃？什么水果我不能吃？吃对不对？吃然后我们身体里面有一个器官叫做能量，叫心脏，叫太阳。大地，整个宇宙大地太阳，阳光就是照亮世界。这个天地之间，宇宙大地就是靠阳光，所以人不能没有阳光。为什么？我们人就是一个地球的缩小版，人就是地球的缩小版，你就是地球的缩小版地球上面有的，它用不同的形态在我们人体身上都造就一样的五行，那个五行呈现出来只是不同的形态而已。但是呢，我们人体的这个小地球的阳光就是心脏。心脏是五行五脏之一可是它是大太阳心脏是大太阳所以人体的维生系统最后一道就是心脏。心脏还在跳，虽然是植物人，躺着没动了，还是植物人，心脏还在跳，他是活人，只是他叫植物人。但是呢，心脏这一秒钟停了，这个人就叫死人。所以维生系统最后一道是心脏那心脏呢，决定什么？决定你这个人有没有体能。心脏决定你有没有体能，你有没有活力跟流汗有关。上周我们再来 review 一次，上周我们讲到流汗是有学问的流了汗什么样情况让自己要流汗？你心脏，你如果没有运动的人，你的心跳一直都是很快，然后越老就越快。如果你有运动的人，你的心跳就会慢，自然而然就会慢。心跳越快，你的寿命越短。心跳越快，你的寿，我说的意思是说，平时24小时心跳都很快，那心脏的使用年限就缩短了。所以在运动的时候，在那短短的半个小时或1个小时，你要训练你的心脏，让你的心脏随时那个速率有办法达到一个那个叫什么强烈的速率。当然你停下来之后，你的心脏它就会恢复到一个慢速。那心脏呢，不可以24小时都跳那么快，
只有运动那个时间点可以，其他的时间呢，它没有跳很快，寿命才会够用，才会拉长。所以心脏呢是人体的大太阳，啊，会有心肌梗塞的人的前提都是心脏微弱，啊，心脏微弱是怎么样的发现的？跟流汗有关，跟流汗有关。一个运动的人，一个泡温泉的人，那个流汗，就是心脏的速率在加码。心脏速率加码就是目的把我们身体的重金属啊，或者是把整个内脏循环一次的那个肺不要的一些肺机能的废物啊，从血液转成汗水要排出去。第二层就叫自由基转成汗水排出去。所以第一回合比如说运动完，然后你觉得很热了洗完澡呢，最好是擦个健力霜。为什么？擦完健力霜，你的自由基转成汗水排毒，真正的大排毒是擦完健力霜，大排毒是从自由基排出去的，那叫疲劳物质。那第一层呢，还没有擦健力霜之前，你在跑步啊，那流的汗，那个叫重金属排出去的，那个从毛孔你可以看出像那个汗珠这样一粒一粒的汗珠，这样子感觉好像从毛孔溢出来的，那些都重金属都出去了。所以为什么要运动？没有运动的人一定要培养习惯一种你喜欢的运动，然后那个运动一定要让你能够毛囊打开的。否则的话，不流汗是不行的。不流汗的话，我们人体呢就叫寒。然后运动完要穿衣服了，还是在流汗啊？为什么？你想想看一个锅子正在滚，打开盖子，哇，那个滚，可是你火一关掉的时候，那个水还是热的是不是还有微微的蒸汽？你不能把那个毛孔就关起来，说好了，汗已经流很多了，关起来了。这个时候它就会停在臭里。那些从血液转出来的汗水停在臭里它出不去，也回不去。它要回到哪里？它已经是汗水啦，它不可能再变血液啊，不可能再回到血液啊，不可能回到心脏啊，所以它会停留在臭里。1天、2天、1个礼拜、2个礼拜，它再沉积太久了，这里面就会臭掉，排出来的东西就会让你呢发痒、臭掉了。或者是狐臭、体味，身体的体味都是这样来的所以如果我们要预防那个皮肤病，从这样的流汗的概念开始，你就会知道从今以后我的皮肤是清澈的，从今以后你的毛囊底下的那个臭里层都是干净的，那个流的汗水的存留都是最新的、干净的，所以汗水流出去是有学问的，对不对？好。这个叫蒸汗，蒸汗正流汗啦，这种都正流汗啦，真正在流汗嘛，因为你心脏有在打嘛，心脏有在打叫做蒸汗。那有蒸汗一定有假汗啊。什么叫假汗？我们讲虚汗，我们就讲虚汗虚汗是什么？心脏无力这样子速率打。心脏没有这样运动可是这样坐着冷气在吹，感觉就是流汗，可是全身无力，然后眼睛也无力，然后手脚也无力，然后你说人家流汗，我也流汗老师我也有流汗可是我就为什么流完汗我全身都很麻痹很无力，甚至这里会感觉里面的筋我又说不上来是这里痛那里痛老师说酸痛会贴磁针，我贴了好像又觉得那个痛点会跑，那个酸点会跑贴了磁针好像这里又酸酸的，我贴下去好像那个酸变这里这里又贴了好像酸又变这里这里贴了怎么酸变这里，好像那个酸会跑。为什么会跑？心脏无力。因为心脏无力，所以你会全身都会有一种萎缩的感觉。因为心脏无力所流的汗叫做虚汗，心脏无力所流的汗并不是毒素排出来的，那个叫什么？像水龙头，你知道吗？你家里的水龙头坏掉了关不紧，然后都要一滴两滴，常年都要一滴两滴，那个叫虚汗。
常年就这样一滴两滴的，感觉有湿湿的啊，都有湿湿的啊。可是呢，心脏并没有大量的速率在浮动啊，没有啊，它并不是从你的那个废弃的汗水打出来的啊，不是不好的血液打出来的啊，是你的叫做心之液啊，真正的心脏的心液啊。你吃的营养，你应该那个在你体内要滋润所有的器官使用的，可是呢，都还没有滋润到就被你漏水漏掉了。然后那样的情况会怎样啊？那样的情况会肾虚，肾虚会产生什么情况呢？第一个手脚无力，躺下去腰会酸，好，然后呢，躺下去的时候觉得好像我有尿尿，可是觉得膀胱很多尿，起来真的要尿尿的时候，坐在马桶，尿没几滴，尿不出任何东西，尿不出东西来啦，就觉得奇怪，我明明刚觉得就很多尿啊，我膀胱满满的啊，可是为什么起来尿不出什么东西啊？没有尿啊，可是又没有什么尿道发炎啊，尿道发炎自己会知道，在尿尿的时候是酸酸的、胀胀的。感觉有尿不出来，那叫尿道发炎。可是没有啊，就觉得尿很少，可是明明觉得膀胱感觉是有尿的。好，再来呢，脚没有腰，卡无腰啊，脚啊，这个脚没有腰，就这样摸下去肿肿的，按下去都肿肿的、肥肥的、胀胀的，虚汗。虚汗还有一种叫不流汗，这种季节如果不流汗是最严重的哦。这种季节不流汗是很严重啊！老师汗没有流出去，总比较好一点吧 ？No， 寒嘛，哪里寒？脾胃寒，然后呢，心脏无力。脾胃寒，心脏一定无力嘛。然后无力呢，你就没有能力可以大量的排尿。好，那你说那没有排尿，是不是就汗水排出去了？也是汗水排出去了，但是那个都是精华排出去，不是毒素排出去。好，然后再来，接下来肾虚了嘛，就会咳嗽，肾虚就会咳嗽，所以有很多人的那种百日咳啊，那种咳嗽、过敏咳啊，好冤枉哦，都不是真的感冒，你哪是感冒？这样的人的确比较虚，容易感冒，容易稍微引病毒，容易就感染，很容易感冒。但是又会拖很久。那如果你是属于那种肾虚而咳嗽的，就会变成过敏咳，那你就会一直以为你一直感冒没好，那一直感冒没好，你就会找医生开药啊，吃西药啊，吃很久都没有好，那干脆转中医好了吃了中药，老师我吃了西药也看1个月，中医也看1个月了，我的咳嗽还是没好。其实你哪是咳嗽啊？你不是咳嗽，你是肾虚。肾虚会怎样呢？你早上起来有睡饱，好，睡饱了，早上起来感觉有一点声音，可是呢，到了晚上傍晚之后，讲话就没声音了。尤其是做业务的，尤其是做那个业务之外，做什么？那个叫什么？柜台小姐啊，有没有讲话？声音都出不来啊！声音出不来，这种感觉知道吗？像不像？像不像？声音出不来啊！到了傍晚以后，就脸上斑都没体力了，因为脚酸了，然后呢眼睛也累了，然后呢就觉得最近眼睛越来越花了，然后声音呢别说唱歌了，一句话都说不出来啊。然后呢，老师，我只要晚上睡一觉起来，早上就好一点。可是呢，到了傍晚，过了4、5点之后，我声音又没了。然后我又吃了喉糖，我又吃了什么？喉糖以外还有什么？龙角散，我也吃了什么？来念给我听。枇杷膏那我也去看了医生，我的声音就出不来。他如果把它当成这个是在，如果当成这是咳嗽在医我想一辈子都不会好，一辈子都不会好，那根本不是咳嗽嘛，那是
肾虚，肾虚导致心脏无力，所以心脏这个时候到了傍晚已经微弱了，它已经没有力道了，连这个什么走一段路回家都觉得我还是搭车好了，都没有能量了。想煮个晚餐算了，我没有体力，方便有什么吃什么吧。你知道有很多人是这样哦，在座有没有人是这样？哦，经常你觉得你的喉咙好像一直在治喉咙，其实不是啦。假如你有长期的觉得一直在治喉咙，感觉好像想咳，然后甚至有人哦过敏咳哦，那是因为肾虚，然后他过敏咳，他就很想这样咳出来，就这样深吸一口气，想把就觉得这里面有痰，叫很想把它咳出来，就这样咳一声，我跟你讲不得了，它不是咳一声，它会后面带着十几声，哨几声，后面会跟着十几声，咳啦，就是一直咳咳出来，后面十几声，然后呢，咳到胸口痛，咳到肺部的末细血管断裂，神经丛破裂，咳到肚子抽筋。我最近就是看到同学有人这样啊，所以我学给你看啊。有人这样啊，我远远啊，戴个口罩啊，我就看他这样，我说停止咳嗽。他说老师我也不想咳，我就是我说来现在跟着我学习，不要咳，这一声你想要咳出来，因为你这样子咳下去会变成过敏咳，然后你就误以为你是百日咳，医不好的百日咳，就会一直以喉咙为导向，一直医治不会好。所以这个是要技巧，这个是咳嗽有技巧的，你要治疗自己的咳嗽有技巧。当你觉得我刚才听的老师讲的好像就是在讲我呢，我好像已经咳一段时间了，然后就是喵喵啊那吼。好，那我现在呢想要准备要咳的时候，我就看到什么吗？看到我做什么吗？我把嘴巴闭起来，我本来要咳出来那一声不要那么大啦咳出来，你就憋着往里面把那个咳声吞进去。你吞一次哦，你那一天至少有5-6个小时以上不会再咳嗽。然后第二次再来的时候哦，好，做这个动作以后，喝口水，喝热水。你同一天你憋2次哦，就是吞进去，把那个咳嗽吞进去。第二次哦，你大概会有2天不咳嗽。好，这个在做什么动作呢？当你在憋进去，然后让里面呢吞进去的，硬把它吞进去的那一个咳嗽你已经在治疗前1周被你断裂的那个血管，让它密回去。末细血管、肺部啊，两边的叶片哦，末细血管让它密回去，让它有机会密回去，你才不会胸口痛，你才不会导致呢过敏咳，而且是以后永远留下了一个百日咳，所以这是可以预防的，咳嗽是有学问的，是可以预防的。不要每次想咳了就说，我动不了，慢动不了，吞进去，然后用你的肺部的力量吞进去，就把它闭起来，嘴巴闭起来，不要让它再有空气出去了。然后有很多情况，因为咳嗽有太多的情况，如果已经咳到过敏咳，这个都已经阵列了。建议滑罐，一次痛，一次就好，好好滑罐一次，速度快一点，滑过去，
1、2、3、4就在胸口，这个要别人帮忙，要别人帮忙，你要戴口罩，他也要戴口罩，别人帮忙把你划过去，把那个筋膜拉开，把它拉开，背部也拉，正中央背部也拉，然后这边也拉，拉开之后，大概在1个下午，可能你还会想咳，1个下午可能还会想咳，隔1个下午就好了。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你筋膜拉开有空间了，它本来要过敏咳的那个刹那有空间了，好，一有了空间，它就会开始血液流过，血液能够走过流过就会修复。啊，但是你不能再一直给它一直咳啊，想咳就一直咳，不要了，不要，从今以后要知道，想咳不要一直咳，喝水，啊，不要大口，小口热水，然后呢憋进去，啊，把那个，因为你知道吗？当你没有憋进去，你说老师憋进去就不会咳哦，憋进去不是不会咳，憋进去让你断开恶化。截止恶化，截止日后百日咳的恶化。因为你如果没有截止那个恶化，会不断的，越来越夸张，然后越来越咳越厉害，就越夸张，然后越夸张就变成看病看不好了。你不能讲吐水惊来抓漏，医生惊治扫，听过没有？医生惊治扫，为什么？扫是无药医的啊，咳嗽是无药医的。为什么？因为我们忍不住咳嗽，忍不住嘛。你没有这个概念，你就忍不住嘛。你要让它修复，已经咳了，还有病毒的期间，当然一定要让病毒赶快消除。如果我刚刚讲这个是属于过敏咳哦，跟初期的感冒的病毒的不一样哦。你不要把它混在一起。我刚刚讲的是属于肾虚的过敏咳。肾虚会怎样？你的脚踝那里会肥肥的，水肿，脚踝。还有肾虚会怎样？肾虚会全身无力，然后觉得头痛，头会痛哦，空心的那种痛是空心的，然后肾虚所咳的声音是没有痰的，但是你知道。就是很空的，那个咳出来是很空的，就是里面好像是都被掏空的感觉，那是肾虚的咳嗽。那肾虚的咳嗽，按照我刚才那个方式，你就可以收敛，就不会误解，你就将来就不会误解，也不会让医生来误导你，以为你就是百日咳，其实不是，你只是肾虚而那个过敏咳。跟那个初期的那个感冒的病毒的咳嗽不太一样。病毒的咳嗽你是忍不住的，病毒的咳嗽你忍不住，你没有办法吞下去的。所以病毒的咳嗽要怎样？黑种草籽油啊，一直点，黑种草油一直点，半天一天点1瓶都没有关系，把病毒杀掉，病毒要先杀掉，之后呢再来修复。然后有痒的时候，再珍珠粉，用珍珠粉含着，珍珠粉跟黑种草油2个交替含着，让那个绒毛修复。因为黑种草籽油是杀病毒的，珍珠粉是修复已经咳嗽的绒毛。绒毛正在咳嗽过敏，你没有接着，你咳1声、2声、3声，绒毛已经发炎了，你不赶快修复的话，它就会越咳越厉害。所以边咳边含珍珠粉，让绒毛不要发炎起来。这样子的保养一定会让你很快就好。所以我刚刚讲到无力嘛，就是肾虚而无力。那这样怎么办呢？肾虚无力会导致你的心脏慢慢就微弱，心脏一微弱，你吃东西也胀气。人讲心凉爱比透亏啊，对吧？一胀气你就吃不下，血液更造不出来，就更严重。更严重你就会病恹恹的，对不对？所以环环相扣。我们今天来找一个穴位，叫做涌泉穴。马上强心穴，涌泉穴是强心穴。假如你是经常这个脚都这样子肿肿的，代表你的心脏的体力不动陶，
搏动头，就是微弱，然后体力不好，然后眼睛也会开始酸涩、干涩啊、老把油啦哈，然后肾虚、睡眠品质不好，然后又容易腰酸，然后又容易咳嗽，又容易没声音，到了傍晚就没声音，睡觉起来刚好补眠好，那就 OK 有一点声音，到了傍晚简直就是好像人好像快瘫掉了，吃什么补？压涌泉穴，让心脏的能量一针见效，一针见效。所以每天压涌泉，尤其最近这个季节，容易心脏衰竭，压涌泉一压，太阳就燥热了。一压涌泉，那个心脏的火就开始燥热，心脏的火开始在奔放的时候，你就想流汗了。流虚汗的人是什么情况？你是没有办法吹冷气的。你如果是虚汗的人你很怕冷气。按别人夏天穿这样，你还要穿个长袖，像冬天像秋天呢，冬天这样穿，你就是流虚汗，你就是心脏无力。心脏有力的人是不怕冷的，你给他练手脚是热的。心脏无力的人是稍微一点风就觉得哎呦，然后头痛，哎呦，觉得好像一直躲，那个是心脏无力。心脏无力最好的穴位就是涌泉，第一个最快的穴位就是涌泉。涌泉穴我好多年没有讲了今天这是重点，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来压涌泉。来，我现在问一下我们在座有没有人，你是觉得刚才我讲的症状里面，其中有你的，有没有？有你的就出来啊，不要客气啊。来，好，那为什么肾虚我再等一下我再讲这个举例如果经常觉得尤其年纪越大，药吃越多的人，西药啦，你说西药很寒，对不对？很寒，然后中药呢，只要是降消炎的，比如说肝炎肺炎吃的中药都是很寒的。那基本上人体以中医来说啦，不管怎么把脉啦，就有两种啦，一个就是你身体很寒啦，一个就是你哪个器官在发炎啦，就这两个答案而已。人体最怕寒最怕寒要从哪里着手？就是脾胃，脾胃要养热能女生只有姜茶是不够的呢，女生还要跳跃28呢。女生男生是很好保养的呢，男生随便保养女生不能随便保养男生顾好肝肾就好。男生只要你不是那种那个纵欲酗酒吃喝嫖赌都节制一下男生就不用了呢。最怕就是男生又酗酒又大烟量又纵欲那个就会问题比较提早出现女生不会不是这样女生跟他顾到呢嘛是一身躯软烧烧，你知道我意思吗？因为男重精女重黑啦，女生是什么？女生叫做宠物男生跟女生我们都是动物，对不对？都是动物界，人都动物界嘛。可是男生是动物架杠的动物女生不是女生是动物界的宠物所以女生爱顾呢，女生无顾，你子宫就冷，你唔拿胃冷尔呢，不止胃寒手脚冰冷子宫寒，卵巢，就这两个下腹部能量就在下腹部，所以如果你的能量不足的话，你热不起来，你造血造不出来，心脏就微弱。那刚刚讲到说那个痰总觉得有痰年纪越大，吃的药越多，这个痰感觉越明显，然后就会想，常常在清喉咙，那个要压神脉穴，好压涌泉穴，就这两个穴位足够用了。神脉穴帮助你呢，把膀胱经背部所有的一些压力排掉，湿气排掉，神脉穴排湿气的嘛。涌泉穴呢，
让你的心脏一针见血，让你的心脏加码，马上像太阳。本来是微弱的月亮，心脏如果变月亮，这一下的完叮当啊！涌泉穴一压，那个心脏马上变什么？变太阳，啊，变太阳，你会马上飙汗。所以我压你的生脉穴，你不会飙汗哦。我压你的涌泉穴，你会飙汗。为什么？你的毛孔马上开，就像你运动过的那个速率，哇，阳光照下来了，阳光照下来了，然后全身热了。所以压涌泉，强化心脏，压生脉，排毒身体的湿气。我们今天来压2个穴位好不好？好，那立丹你就先到前面来。